大家好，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下小二科技 DS Robot WiFi 视频小车机器人的电机的安装。这是我们 DS WiFi 视频小车机器人用到的导线，用于给电机提供电源的导线。我们呢需要把这个导线平均分成8份，因为我们的电机总共有4个，每个电机需要2个接线，所以总共需要分成8份。这个大家自行把它分好之后呢，用剪刀或者剪钳把每根导线的2头线皮给剥去，露出里边的铜丝。在这里我们节省时间，我们就用已经剥好线皮的8根导线。我们这个 DS WiFi 视频小车机器人的电机安装，它的导线的接线是有讲究的，因为我们这个机器人它的同一侧的电机，它的转动方向必须是一致，并且是同时受控，所以我们要求我们 DS WiFi 视频小车机器人的电机是同一侧2个电机并联，并且是交叉并联。为什么要交叉并联呢？因为我们这2个电机正好相反了180度这个方向，如果没有交叉的并联的话，就会造成我们电机一个往里转，另一个也是往里转，我们就没办法让整个车往前跑或者往后跑，所以我们必须确保2个电机的轮子的转动的方向是一致的。好，那接下来我们开始进行接线。以这一侧的电机为例，我们先接这个电机的接线。我们把导线的铜丝穿过电机这边的接线柱，然后朝一个方向拧动，就可以把一根导线给接到我们的电机的一个接线柱上面。同样的方法，我们接下来把底下这个接线柱也接上我们的导线。好，现在我们已经把一侧的2颗电机的导线已经接上去了。我们接下来把这个一侧接好电机的导线的已经接好的这个导线进行一个交叉的并联，也就是说，这个电机最下边的这根导线和右边这个电机的最上边这根导线，把它怎么样？也把它连在一起。然后左边这个电机的上边的这个导线和右边这个电机的下边的这个导线也是连在一起，这就是交叉并联的意思，确保我们2个呈180度安装的轮子可以在同一个电压的时候可以转动的方向是相同的，不会相反。好，这样一侧的电机就已经安装完毕，它的导线已经安装完毕。其实，在我们的底板上也有相对应的说明，大家仔细观察。
我们同样的方式安装另一侧的2个电机的导线。好，现在另一侧的电机，我们接线也连接完毕了，然后把这个2个电机也是同样的进行交叉并联。好了，大家可以看到，现在我们已经把同一侧的2个电机交叉，并且是并联接好线。接下来我们把这个导线接到我们的主控板上面，先接其中一侧的电机，从中间这个圆孔把导线穿透到上面。在我们主控板上面，在我们的这个主控板上面呢，有2组电机输出，左边的是 A 正 A 负，右边是M1正 M1正和 M1负，右边是 M2正 M2负，这是2组电机输出。我们随便选其中一组的这个电机，把导线给接上，从上边松开螺钉，然后侧边塞进去我们的导线，再从上边锁紧下面的这个导线。好的，这样就接入了1组的电机。这个电机的接线呢，接到左边的这一组和右边这一组都是一样的，左右的顺序也是没有规定，因为我们一会儿如果发现方向反了的话，是可以通过我们的软件进行纠正的。好，现在把另一侧的电机也从后面穿到上面来。把这一组电机接到剩下的另一个电机的接口。好的，这样我们 DS WiFi 视频小车机器人的电机怎么样接到我们的主控板上面的教程就结束了。